拜見王後，拜見王後，拜见。都免礼吧。今日是大王的喜庆之日，姐妹们正好聚一聚，用不着拘着。王后，木星刚刚来传话，说大王已经下朝，应该马上就能到了。快布置好，大王要来了。是。这边。看着屋子布置的，王后可没少花心思。永相令新上任，为了讨王后欢心，弄得这后宫人仰马翻的。可我听说，先王后在世的时候，大王不大过生辰的。新王后有新王后的规矩呗。大王到！臣妾见過大王，拜见大王。都起来吧。大王，快入席吧。听说王后为了寡人的生辰，已经忙了好些时日，还不是图个松柏长青、日月长明的吉利。王后辛苦了。算不上辛苦，只求大王欢喜。姐妹们也都准备了贺寿的礼物，臣妾特地叫人训练了一班歌舞女伎，为大王助兴。王后和爱妃们的心意，寡人领了。可不赶巧，今日寡人要去见个故人。这酒宴和歌舞，还是由你们带寡人去享用吧。大王，王后不必懊恼，寡人的生辰年年都有，错过了今年，还有来年。故人？哪一位故人？一定是大王看中的故人。大王的心思可不是我们这些做臣妾的能猜测得到的。说来也不奇怪，这些年大王并不重视自己的生辰。大监，王后，米八字，大王让你跟他一块儿去见故人。米八字，请。王后恕罪，明月不得不先过去了。大监，王后，能否告诉我，大王不过生辰的缘由？这老奴就不好多嘴了。那这寿宴怎么办？哦，大王说了，请王后和夫人们自便。大王，大王，跟寡人出宫一趟。是。你怎么不说话？大王想要芈月说什么？你总该問問，今日到底隨寡人要去何處？大王若想告訴我，自然會告訴我。難道你一點沒有小女子那種好奇心？芈月不知道大王喜歡小女子，那下次芈月隨大王出行，一定喋喋不休。寡人就是喜歡你這個脾氣，千萬別變。
跟着去吧，慢一点啊。把祭品放好。是。自君之后，世上再无一人可与你比肩。寡人一直以為公孙衍能做寡人的另一個你，但沒想到他逃離開秦國，與寡人去漸行漸遠。當初你離開秦國的時候，可也懷着滿腔恨意。你是寡人終身的仇人，也是寡人終身的恩人。你刻薄少恩，行事極端，功高震主。當年寡人還是太子的時候，不慎犯錯，竟連累太傅受了異刑。寡人繼位，若不重罰你，這大秦的天下，豈不成為你的天下？寡人借你的腦袋立威，